这是 Alice 李台湾为 LibriVox 所录的台语唐诗。第43首《长干行》，李白作。切发错福叶，接花文前结，龙旗竹马来，绕丛龙青白，东居中间里，两小无嫌猜，十数为君夫，羞颜未尚开，低头向岸壁，千帆不一海。心我思点迷，愿同顶乌海，相存抱自信，起向望夫台。十六君远行，孤董言无端，五月不可促，晚生天上哀。文前知行迹，一一生六代。代心不能舍，落叶秋风作，八月蝴蝶来，双飞西元草。感触上切心，坐求红颜乐，坐满下三巴，有将书报家。相迎不得晚，直至中红纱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